九孔罗及刘包罗。刘包罗，澎湖人，俗称七星，外观与九孔相似，其孔洞会向小火山状凸起，而九孔孔洞呈平坦状。两者的数字七与九，其代表为多的意思，并不是真的为七或九个孔洞。市面上的九孔其实是与鲍鱼杂交后的品种，又称杂色鲍、台湾鲍或杂交鲍。近年来，纯种九孔因抗病力低，易造成大量死亡，而刘包罗抗病力佳，且口感脆，深受人们喜爱。所以，本厂目前正从事九孔及刘包罗的杂交研发工作，并推广给七美的养殖户饲养，盼望未来该产业有更好的发展。